二十国集团峰会在俄罗斯的圣彼得堡举行，习近平第一次与会，将发表重要讲话。中国大陆的国际角色越来越显得重要。因为叙利亚问题，原本以全球经济议题为主的二十国集团峰会主轴是不是会受到影响？各界关注。马英九第二任有没有可能进行马习会？而亚太经合组织领袖峰会会不会是一个平台，出现了不同的解读？大家好，我是史哲维，实事求是带您掌握全球进行式。我们要来看的是呢，这一次的 G20 高峰会这两天在俄罗斯的圣彼得堡举行，而主题呢是成长跟就业。这会议分两阶段举行。我们来看到的是呢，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出席 G20， 他提出了四点的期许：一个是共同采取负责任的宏观经济政策；第二是维护跟发展更加开放的世界经济；第三是完善全球经济的治理；第四是做开发中国家的发展伙伴。而这是习近平呢，作为国家领导人首次出席 G20 峰会，也会发表重要的谈话。今天的节目现场为您请到的点评来宾是前立法委员雷倩。雷委员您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这个委员，这并不是呢习近平上任的第一次出访了，事实上呢这是他上任的第三次，不过呢他所受到的关注度并没有降低，甚至还提高了，你觉得是为什么呢？当然是G20这个场域本身，我们大家都已经很清楚的知道呢，它代表的就是新兴国家跟老牌的工业强国中间共同来协商全球未来发展策略的唯一平台。因为过去我们见到都是 G8 老牌工业强国他们自己去商量一套他们的说法，那么再透过了包括 IMF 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或者其他的国际组织呢，让新兴国家跟随着他们所制定的游戏规则去走。那么2008年次贷风暴之后，2009年是第一次，这些老牌的工业强国呢，就低下头来跟其他的国家说，全球的事情我们要共商未来。是，所以中国大陆在这个地方作为新兴国家领头羊的角色就极为重要。因此，无论G20被叙利亚事件呢带到了一个什么样的讨论的斜角去啊，但是它的核心就是全世界的经济成长的策略，包括监理策略，就是像这一次习近平先生他所讲的。这四大方向都是需要由以美国为主的发达国家跟以中国大陆为主的新兴国家呢共商国事，所以它自然本身就有极高的发言地位，也有极高的这个关注度，以外会有非常实质的影响。我们讲到这个过去，就像您讲的，过去呢这个主要是以发达国家为主的这个经济高峰会，像 G7 或者是 G8，那一般的人都认为呢，基本上这是一个大拜拜的样子，然后每个国家的这个领袖参与了这个峰会，然后讲了一些可能不关痛痒的话，然后发表了一些或许是不关痛痒的声明。那您觉得这是 G20 呢？在过去从2008年的11月吧，如果我没记错的话，第一次开始到现在这五年间开了，这是第八次的会议。您觉得它的整体的功能和效果，跟所谓的 G7 或 G8 比起来的话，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差别呢？对，首先无论是 G7 或 G8， 它背后都有很绵长的工作会议，所以当领袖就首脑们聚会的时候，自然就看起来比较心里如一，是个大拜拜的形式。可是借着这个形式，他们还是会对未来做一系列的宣言。我想我们把大家带到1997年亚洲金融危机，就可以听出和看出很大的对比。是，亚洲金融危机的时候，所有的亚洲国家接受了 IMF 的经济援助，去开始做它的内部财政跟体制改革的时候，必须要照单全收的接纳一套IMF 所给他的规则，是，就是说今天你要我们来借款，要来纾困，那你就必须要把你整个国家的内部的游戏规则呢改成由 IMF 所确定的这一套东西。那它最上面的大帽子叫做避免道德风险 （moral hazard）， 就建立在为了避免你们可能有内神通外鬼啊，或者是政商勾结等等的道德风险的情况之下，你必须要照单全收一套由西方发达国家所建立的游戏规则。是，可是我们相对的看2009年第一次的真正的大峰会的时候，它的第一个确定的就是未来的监理，包括了财政稳定委员会，是财政监理的规则全部都是发达国家跟新兴国家要同时进入，是一起去制定这些游戏规则。所以2008的这个金融风暴，这个金融海啸，的确就让之后的这个地平面啊，整个的地貌呢都完全改观。是，也因此我们会越来越看到中国大陆在新兴国家领头羊的这个地位，它不但是
本来的经济实力已经是全世界第二大的经济体，它本来就可以跟西方国家平起平坐，更重要的是它所带来的就是我跟所有的未发达国家正在新兴国家中间呢有一种互相合作的伙伴关系，因此我不但一只脚踏入了发达国家之林，我另外一只手呢还是去拽着这些新兴国家，极端的强调彼此的公平合理的伙伴关系，这些事情在G20大概是唯一而且是最重要的场域。而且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尤其是中国大陆这个2008年这个美国的金融危机开始，然后中国大陆的这个经济角色在全世界就更被凸显了出来，而且呢现在又变成了全世界的第二大经济体。也就是说从胡锦涛过渡到这个习近平，现在习近平的发言分量，尽管2008年的时候中国大陆的经济实力已经被凸显出来了，但是现在习近平的分量跟5年前2008年刚开始开的时候，那又是跟这个完全的这个程度或者是高度广度和它所背后代表的实力又不一样。对，好像以前我们在高空，现在已经进入大气层的那个外层啊，马上就要到真正太空去了。在2008年的时候，西方国家它的低头是有它的必要性，因为他们想要用大量的财政刺激的方案去解决，尤其是美国要去解决它的问题的时候呢，它首先需要德法这些莱茵资本主义的国家能够同意他们的做法，而且他们自己的需求呢不够带来全球的复苏，所以他一开头去G20是希望像德法这些欧盟的国家呢也开始去做大量的财政扩张，然后大家一起用大量的财政支出呢去让全世界走入一个比较和缓的状况。是，那在这过程中间一定要跟新兴国家产生一定的共识。是，可是现在如果看的话，无论是美国是欧盟或者是日本，这些老牌的强国都没有足够的需求。是，全世界最大的需求成长的动力引擎剩下的现在最大的两个，就金砖五国以外最大两个就是中国跟印度。是，所以中国大陆过去呢是你必须要去协商的对象，现在呢是你必须要依靠的对象，就是如果你真的需要全球有一个大的成长动力的话，中国大陆必须保持它的稳定成长，印度必须保持它的稳定成长，而其他的金砖五国呢必须能够快速的进入一种更成熟稳定的经济状况。所以当然跟当时所谈话的立场以及它的分量呢是不可同日而语的。对，讲到这一次这个习近平到 G20 呢，在大陆的媒体上面都提到，就是他将会就这个在这个场合发表一个重要的谈话。那当然我们到目前为止我们还不知道他谈话的这个实质的具体内容大概一定会是哪一些，但是我们能不能这样说，就是外界对于习近平这个人作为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作为全世界第二大经济体，作为呢全世界最大的发展中国家，而且就像您所讲的他已经有一只脚伸进了发达国家里面了，对他个人会不会有什么样的一个期待？对于全世界就景气跟复苏和这次主要的题目就是成长跟就业来讲呢，大家的第一大期待当然是想要知道还是以一个宏观经济政策可以主导经济走向的中国大陆，它会在什么样的状况之下，未来这几年中国大陆的成长前景，那这是一个最核心的关键。那这个核心的关键之外，很多人尤其是新兴国家的各个首脑，那 习先生他除了去美国访问以外呢，也在其他的新兴国家做了多处的访问啊。是。那么其他的国家会希望看到作为新兴国家领头羊的中国大陆能够带来什么样的新的秩序，也就是在他 出访以前讲的那个四点中间的最后一点，就是合作的伙伴关系。那么很多其他的新兴国家会希望看到中国大陆自己已经跻身进步强国之林的这个阶段，对于其他的国家的伙伴关系承诺，其他的比较弱小的发达国家他们的期待是什么，以及他们所关注的焦点是什么。是。那么这些以外，最大的一个问号悬在所有人的头脑前面的就是，当美国开始要用军事的方式去解决叙利亚的时候，那么中国大陆虽然在第一阶段也觉得单方面的军事行动，他在安理会已经说单方面的军事行动是不恰当的，那么究竟他会对于一个超级强国出兵去另外一个国家这件事情采取什么立场，当然我们知道这不是G20的主要的目标，但是一定是大家关注的焦点。而讲到了这一次这个中国大陆会用什么样的身份，会用什么样的这个角度来就叙利亚的事情发表意见，当然我们可以看的是他是这个联合国的五个常任，是安理会的常任理事国之一。那他的角色呢，就像你讲的，就是他也是这个发达国家
的有一半踩进去了，然后他又代表了一些开发中的国家。嗯，那在此同时呢，事实上他第一天见面的时候还跟了金砖五国的这个五国的领袖呢，事实上这金砖五国的领袖他们刚好呢也都是出席了这次的 G20 峰会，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 G20 里面，它事实上有包括了 G2 就是美国跟中国大陆，还包括了 G8、嗯、然后还包括了金砖五国、嗯、然后又有发达国家，然后又有这个开发中国家、嗯、换句话说在一个 G20 的这样的一个大伞的下面，其实有很多不小的 block， 有很多不一样的 block， 这个不同的集团和不同的等于说是派系一样。对对对，的确是如此。因为传统上，如果我们用一个传统的概念来看呢、啊，叙利亚这件事情跟美国预备要出兵的事情呢，是应该放在联合国安理会这个国际场域来处理的。是。所以在 G20 的这个大的场域里面呢，照理说它应该是一个边缘问题，因为大家要用自己最经济理性的方式来解决全世界的成长及就业机会的问题。可是从第一天的晚餐你就知道，绝对没有办法逃离这个全世界现在最关注的焦点，因为战争是毁灭一切的。是，如果说进入了战争，其实所有的 G20 的这些领袖他做的任何成平时期的任何规划都会要全部重新洗牌。那您刚刚讲这几个 block 就很有趣啊，因为我们看到呢，习主席他们一开头在刚上任的时候就对于非洲的诸般的邻国，也就是在那次南非的这个五国金砖五国会议里面非常明确的，无论是给予非洲的援助或者是贷款，或者是对于它的经济体的直接间接的联系关系，上下游的垂直整合关系呢，都很明确的告诉非洲说，今天我们当我们强盛的时候，你们会是我们的伙伴关系，我们会帮助你们。而这一次如果我们仔细去思考，如果叙利亚发生了问题，那近东这一块的火药库呢，就会在一个半燃烧的状态。所以不光是叙利亚，接着是约旦，是以色列，那中间还有两伊的国家在这个地方。而同时在前段日子，埃及已经发生了非常不稳定的政治动荡，是最近呢也发生了恐怖攻击，所以北非到近东这一整片都会战争的疑云啊，或者战争的浓雾都会在笼罩其中。那个情况之下，在所有的这些发展啦，这些就业机会的创造啊，国际合作都得要退场到别的地方，全世界的资源以及关注呢，就会积极的去处理这些战争跟燃烧中的正在扩张中的危机问题了。是，这个习近平呢，这次对 G20 峰会有四大期待，但是在这四大期待里面呢，中国大陆又能够有什么样的贡献？休息一下，我们继续讨论。习近平提到了呢，他对这一次的 G20 的峰会呢有四个期待。第一个期待是负责任的宏观经济政策，第二个是维护发展更加开放的世界经济，第三点呢是完善全球的经济治理，最后是做发展中国家的发展伙伴。可是不晓得这为什么听起来的话，尤其是负责任的宏观经济政策这第一点啊，听起来好像是针对美国的。的确，因为美国跟日本是两个不负责任的不断印钞的国家，是，所以本来在这一次的 G20 如果没有叙利亚事件的话，美国跟日本呢应该是在叫做 hot seat 上面，他们是在大家关注跟检验的焦点，因为他们必须要到 G20 来告诉大家说我如何负责任，在我这么大量的印钞之后呢，我如何在逐渐的去回顾我的财政平衡，处理我的财政支出的赤字问题。所以这个负责任的部分呢，其实一直就是我觉得负责任就是 accountable 啊，这负责任这个事情是 G20 中间的一直的焦点。譬如说在2009年的时候，当美国去要求欧盟国家去大量的利用财政支出来去解决全球问题的时候，是这个德法意这三个是莱茵资本主义的国家就说呢，你需要更负责任，你需要有财政纪律，你需要财政支出的平衡。那么到目前为止，梅克尔一直都是谨守的这条底线。是。那么很多人认为梅克尔的这条底线呢，就是一个整个欧洲的支柱。那么所以这次习近平回去抓了这个底线，表示任何国家都不可以不负责任的用他的宏观经济政策只顾自己不顾其他邻国的单一的方式去解决他的国内问题，因为已经是一个全球化的
世界，没有什么问题呢是国内问题了。对，而就这个维护发展更加开放的世界经济，您要怎么点评这个部分？世界经济因为在这个快速的竞争的时候，的确在不同的区域经济组合体中间呢，也隐隐然你可以看到那个不同阵营中间的对垒。是，而不同中心的对垒中间，表面上来讲你并不能够用保护主义的大伞把自己关起来，但是你对内部人的相对优惠就是对其他人的相对歧视。是，所以当尤其上美国也在走筹组 TPP， 那么亚洲呢正在筹组 RCEP， 所以在这个集团体的场域中间，亚洲的这些国家可以去告诉其他的国家说，我们的 RCEP 呢是一个开放的，是互惠双赢的，是一个保护大家的一种经济合作。那么相对的呢，筹组 TPP 也好，或者是去做这个美国这个大西洋的战略组织的那些东西呢，也就需要在同一个场域中间用同样的游戏规则告诉大家，我们到底是不是还坚守着在 WTO 的这个大原则底下的那些开放平等互惠的原则。而就这个习近平的第三点，完善全球的经济治理，您觉不觉得这句话的这个话风背后似乎也是在指的美国乃至于日本？对，除了美国日本以外，跟英国也有很密切的关系。因为过去呢，无论是在所谓的 Basel 1,2,3 啊，就是当时所决定的全球未来的监理 的制度的1,2,3， 你看到今天为止，所有的该制定的游戏规则都差不多制定完了，而且在制定游戏规则的时候，是新兴国家跟发达国家一起去制定这些游戏规则。等到真正要实行的时候，你会发现呢，那些新兴国家反而他的脚步就踌躇不前。他们制定了一套他们认为非常好的游戏规则，但是当他们自己要试用的时候呢，自己就开始慢慢的往后退。所以习主席的这一招，我觉得在这个下棋里头是很高的一招，是一个 checkmate， 就是说你们一直不断的告诉我们要去遵守这种国际最好的监理。那事实上呢，过去在亚洲金融危机的时候，所有的亚洲国家也被迫的去在这种监理状态，甚至付出了国内非常庞大的代价去进入你们认为合理的规则。那现在既然我们大家一起又定了这些游戏规则的时候，那要不要更有效率的一一的同时进去？那这中间涉及的东西很多，甚至包括了劳动合同，包括跟环境的关系，不光只有金融监理这四个字而已。那最后一点，作为一个发展中国家的发展伙伴，您是怎么样看他讲这句话，他背后他的思维逻辑在哪里？那这就当然是我们一直期待中国大陆能够扮演的角色。大家可能记得1955年在亚非不结盟国家联盟，就是在印尼的万隆开会的时候呢，是大家就希望能够建立一个世界的秩序，是大家互不干涉、互相尊重，然后是一个非常平等的一个世界秩序。但是当时并没有具有庞大实力的新兴国家领头羊，所以没有办法有效的去推动这样的想象。那么现在有了中国大陆作为一个非常庞大具有经济实力的新兴国家领头羊，那么它是不是可以创造一个更公平的赢者圈，让国家与国家中间的关系，包括它的人员、服务、贸易各种的往来，都是在一个更公平的伙伴关系底下去建立？那当然是大家对于中国大陆的期待，而这也会是习近平主席在他未来的执政的这些年间呢，被全世界检验的一个非常重要的重点，也会是我相信他的历史功绩之一。在这个 G20 的高峰会本身，除了它相当重要之外，我们晓得每一次这样的会晤呢，它还提供了另外一个会外会的平台。那像这一次的这个习近平呢，他已经跟金砖五国的这个元首都已经碰过面了，然后他还要跟这个奥巴马见面。那您对于他跟奥巴马之间的见面，你有什么样的看法，或是怎么样的一个期待跟分析？在您的节目中间，我们曾经对于他在 Annenberg 就是安纳伯格庄园之会呢做了一段点评。那从这个角度来看，庄园之会的时间其实是相当长的，它比它原先预定的时间也拉长了。所以你不但建立了领袖跟领袖的直接关系，你也让它的高级幕僚中间有一种彼此的理解。那么现在全世界发生了这么多巨大的变动啊，不但是我们经济没有解决，叙利亚的事情马上就要
看起来很快就会进入一个燃点。那么这个时候呢，领袖与领袖的会议以及他们周间的高级幕僚中间的会面呢，都会非常重要。虽然我们这一次的主题是以经贸为主，但是领袖跟领袖彼此能够理解对方，包括你的决策模式，你的最重要的道德底线，哪些东西是你看重的价值，这些在表面上的议程上面不会列的那些东西，对于全世界是相对重要的。我们也看到了这一次呢，习近平呢，根据这个报道，就是他跟安倍就是在路过的时候呢，有一些握手寒暄，然后大概讲了一些话。那根据这个日本这个外务省他们驻这个莫斯科的发言人是讲说呢，他们还不知道这个内容到底是什么，也没有办法这个确定它的重要性到底是怎么样。不过一开始的时候，就在这个中日关系因为种种原因处于那么低潮的状态之下的时候，那两个国家的元首或者是政府的领导人见面了，但是基本上的行礼如仪还是要做到的。对，因为他们无论是在走廊外交也好呢，或是在会场外交，或者是大家一起吃饭的时候，那种彼此的基本的礼仪是国际上面对大国领袖的基本要求，所以一定会有这些事情发生。但是由于中日目前在一个比较敏感的状况，我相信就像奥巴马他拒不跟安倍正式会面，主要也是担心呢会面的内容，就算它是闭门会议的内容，会被其他人解读成为某一种的支持。那么所以在中日这么敏感的时候，他们就算在走廊上行礼如仪啊，前段日子我有一些评论员的朋友，他们说哦一定会见面或一定不会见面，那我的看法是说这些根本不重要，是因为对于他们来讲这本来就是一个很简单的国际社交礼仪，见面了是一定要打招呼的。最重要的是说他们没有办法在正式的议程中间去安排一个正式的会面，是譬如说习近平跟普丁他就有一个正式的会面，他跟金砖五国跟奥巴马有正式的会面，这些是大国中间的报聘的一种原则，所以没有一个正式的会面呢，就使得日本没有办法再去在中间衍生做出很多其他的解读，那么也因此表达了中国对于日本现在一系列行为的非常明确的态度。您觉得这个日本现在在外交上，尤其是在对美国和对中国大陆这样的一个相对比较孤立的一个状态，大概还会维持多久？要看下面的发展，因为大家记得吗？就是当美国还没有决定要出兵叙利亚的时候，日本的安倍晋三首相已经告诉美国说我会支持你出兵了。是，所以他现在的策略应该是极端亲美，努力和中，就是跟中国大陆保持一个友好的一个关系。那么在中国大陆主导，无论是 RCEP 也好啦，或者是亚洲的任何的峰会啊平台，他只要能够参与，让他不被孤立，他就在这里不输啊，就有点像我们打球的时候，有的时候你是防守那边，他在这里不输，然后他在世界上呢要不断的去设立一个形象，就是他跟美国是极为坚强的盟友。就是现在看起来呢，日本跟美国的盟友关系几乎要强过英国跟美国的盟友关系了，因为英国的国会到现在还没有同意要协助美国去出兵叙利亚呢。好，广告回来之后，我们要来看的是呢，二十国集团峰会的主轴是不是会受到，或许是说已经受到了叙利亚问题的影响，而且各界呢对这样的一个发展都相当的关注。欢迎回到时事求是的节目现场，我是史哲维。叙利亚的战云密布，奥巴马呢得到了国会的授权，看起来是已经要成为定局了，而军事的部署也越来越明显。在国际上呢，英国的首相在访问中表示，英国找到了这个叙利亚使用化武的证据，而德国的情报单位呢也表示说，这个化学武器是因为政府军不小心放错剂量才会造成了这一种大规模的死伤，也等于是间接的指控就是这个叙利亚的政府军所为，而这样子的一个消息呢也大大的增加了美军出兵的正当性。奥巴马跟普丁两人表面上握手言欢，私底下却角力不断。叙利亚是否开战，美国跟俄国之间各说各话。英国首相在出席 G20 高峰会的时候接受 BBC 的专访，再度证实了叙利亚内战中的确有使用化武的证据。We have just been looking at some samples taken from Damascus in the Portadown laboratory in Britain, which further shows the use of chemical weapons in that Damascus suburb.
英国明确表示发现化武的使用，而同一时间，德国的情报单位也惊爆内幕，表示化武攻击原本是阿萨德政府想要吓唬围城的反抗军，却因为一时的失算用错了剂量，造成1400多人的死亡。这个爆料等于间接指控政府军就是造成屠杀的罪魁祸首。两国的反应都大幅增加了美国出兵的正当性。That's equipped with a joint air-to-surface standoff missile. In other words, these aircraft wouldn't have to come into Syrian airspace. And the official that I spoke with says you could get that standoff capability from a submarine, from a ship, or from an aircraft.根据美国广播公司 ABC 的报道，美军将会从美国本土出动 B-2 和 B-52 轰炸机，对叙利亚展开更大规模的空袭。美国的作战计划越来越具体，显示美军部署渐渐成熟。G20 的会场，英、美、法、德元首不时的咬耳朵，把东道主俄罗斯总统普丁撇在一旁，明显的分了派系。叙利亚战云密布，也再一次的分裂了国际局势。中联新闻冯明超报道。这个画面啊，真的是 pictures worth a thousand words， 就是一张画面胜过千言万语。我们刚刚已经看到了，就是普丁呢坐在那边，然后其他各国的领袖呢在旁边交头接耳。虽然说这个 G20 峰会20国集团峰会讲的是经济议题，但是您认为这个峰会到目前为止是不是已经被叙利亚问题所绑架了？我昨天看到所有西方的媒体时常用的报纸的标头就是 overshadowed， 就是已经被叙利亚问题呢所掩盖了，所以你其他的讨论。不过的确就是 G20 这样的峰会，它背后有很多正常运作的工作会议、工作层级，包括财长会议啊、央行行长会议啊，这些我相信呢都是继续的在进行的。只是当这些全世界的首脑们、最重要的领袖们聚在一起的时候，他们事实上是有义务要去解决眼前最急迫的一个危机。那么这个急迫的危机在你们刚刚剪的这些这个新闻片里面，我觉得我们有些是明确知道的，有些是我们以为我们知道的。是，我们来算算看我们明确知道的是什么。我们明确知道的像是英国说，哦，我们确定了8月21号有化学武器，那个事情是大家明确知道的。是，大家明确知道8月21号有化学武器，同时呢造成了大规模的伤亡，这件事情我们明确知道。是，所以英国讲了等于是没有讲的，他讲的是全部大家都已经确定的事， confirmatory。 不明确知道的是到底是要负责任，更不明确知道的是这件事情的解决方案到底是外交的解决呢，全世界的背阁禁运呢，还是要用军事的方式解决。对，美国事实上是跳到了五步之外，很快的就说要用出兵的方式。而在 G20 这个场域里头，它虽然不是联合国的大会，也不是联合国的安理会，可是你发现所有的人呢都借这个机会出来表达了立场，甚至连教宗都出来表达立场，他认为任何人要去走一条军事解决的道路都是他反对的，就 military solution。 那其他的国家呢也有更多的人说美国现在所谓的政府军要负绝对责任，因此必须要去摧毁这个阿塞德政府军他们继续去用武器去残杀自己人民的这个正当性非常可质疑。同时就算你要去做这件事情，你是不是要放弃了从20大战以来美国极力主导的国际多边主义的传统？你要在没有得到联合国的授权的情况之下单方的出兵，这件事情到底可以不可以？那这是中方的主张。所以你可以发现我们大家没有人去反对8月21号有一个化学武器这样的一个造成大规模的伤亡，但是最后要去怎么解决这个事情，在 G20 这个场域中间是非常分裂的。所以难怪意大利的总理他在出来在自己的 Twitter 上面呢，他就写说我现在确认了大家在这个上面的意见还是极为分歧的。对，讲到这个意见极为分歧，就当初呢这个奥巴马他是决定就是美国、英国和法国三个国家就出兵了，但是等到8月28号，就是英国国会投票反对了以后，现在英国没有办法出兵，他至少他最多能够做的就是在旁边敲敲边鼓，或者是给一些外交上或道德上的支援。那奥巴马那个时候，他被视为是可能是怯场了，他就决定要获取美国国会的支持。对，那现在看起来的话，就至少在美国国内他获取了国会的支持了以后，在美国国内的正当性他是比较高，但是呢他带着这样的一个正当性走到
G20 的会上，尽管我们刚刚看到了这个英国首相 Cameron 讲的话，然后还有呢这个德国的情报单位所说的，就是叙利亚的部队放错了这个化学武器的剂量，但是你觉得他走到这个 G20 的峰会，他有办法整合所有大家的意见，还是就像我们所看到的，这个 G20 第一天晚上的各国元首呢，大家20国的元首，大家每个人讲话10分钟，合个掩耳制，来表达自己的这个就叙利亚议题的立场。所以，与其说是要整合大家的意见，不如说是把大家意见的分歧把它给明确化了。事实上，奥巴马他的后院呢，还是在一个半着火的状态。是他在参议院的外交委员会是10-7。所以虽然说是10票通过了，还是有7票反对，而且这个7票反对中间有2票是他自己的本党同志啊，所以他在10-7的情况之下通过了参议院，但是众议院呢还没有投票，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他在美国的讨论目前是在极高层的讨论，是在人民中间的讨论跟反弹，事实上还没有发生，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是在参议院的那个听证会。起码就 CNN 直播的部分，你仔细去看的话，所有的关于国务卿说我们有明确的证据，绝对是阿塞德政府所做的这件事情呢，是就是只有这一段话。对，所以他事实上的明确证据，也许在闭门委员会啊或其他的地方去告诉这些参议员，但是全世界的其他的人，通通没有人知道什么是这个明确的证据。是，那从国际法的惯例来说，过去什么样会是一个明确证据呢？就是联合国派调查团，那这个联合国的调查团去了以后去确认，然后最后明确的责任归属。那么责任归属之后呢，叙利亚也会被给予在国际场域上面去弥补或者是道歉的一个机会。是，譬如说外交的所有的这些途径都还没有穷尽的情况之下，你要先跳到下一步说，哎，我们美国有绝对的资料。那每个人就会问说，那你上一回那个 WMD 不是也有吗？是。上一次你要去出兵两伊的时候，你也说它有大规模的毁灭武器，之后证出来完全是罗生门一场。那我相信这也是英国这一次为什么那么保守的原因，因为他们上一次是绝对的相信了他的盟友，然后进入了一场事实上不但并不名誉，甚至并不很道德的一个战争啊，是你摧毁其他的国家。那这一次在 G20 里面，也有其他人开始用比较严厉的词句呢，去警告美国，就是如果你的证据不是那么明确，你没有得到国际上面的授权，包括在联合国跟安理会的授权，你单方去出兵的话，那以前我们就叫这个叫做侵略。所以连 invasion 这个字呢，在这一次的 G20 场域中间都已经放在桌子上了。我们把话这个说回来，就是我们刚刚听到了，就是您分析了美国，然后中国大陆，还有其他国家就这个对叙利亚动武的立场。那就您个人来讲的话，您觉得美国第一，他对于叙利亚动武，从您个人的角度，您觉得有没有正当性？没有正当性。好，第二，你觉得美国人到底会不会动手？而且动手的时间是会在这个美国的国会通过这个决议案之后，授权之后，然后在这个联合国的检验报告出来之前，还是呢要等到联合国的检验报告出来之后他才会动手，您觉得？大家记得上一次美国单方的就是跟英国联合起来预先去动手，在联合国的决议文检验报告都没有出来的时候去预先动手的时候，全世界算是默认了，因为美国经过了9/11的恐怖攻击，你的国家受到攻击，所以你去单方的做甚至被视为报复的行为都被某一种程度上默许跟默认了。是。那这一次呢，美国所标举的这个号志是人道，就是化武是全世界的红线，大家都同意，可是化武这条红线踩了以后要怎么去解决，到底我们留在一个国际法的多边主义的联合国的框架上面去解决呢，还是哪一个胳膊粗的大哥爱打就打，就单方可以去发动军队对对方摧毁，这件事情是绝对没有任何的国家会很轻易的下这个决定。所以我刚为什么一开头就说我觉得美国没有正当性，是因为美国是联合国最重要的成员国，是他最重要的支持国，你是最早告诉大家说我们要避免2次世界大战的浩劫，必须要在国际多边的场域来解决这一类的问题，这是为什么联合国会产生的最根本的原因。 对，那这一次呢是真的第一次我们叫做酸性测试 acid test，
因为上一次就是大家会同意说你的国家被恐怖攻击了，所以你可能会有一些反应，所以即便不满意，可是暂时上在很多地方都默认。这一次呢，是你会主动的 unilateral， 甚至单方的，未经过国际的调查、国际的授权，就决定要对其他的人在没有明确的证据之下要去出兵。那这个决定是一个极大的，而且是一个强权国家让其他的国家感到震惊跟不安的一个决定。同时我也觉得就奥巴马来讲，他取得总统的大位有很大的部分是他反对以前美国的政府在中东的行动，所以他进去的第一任他主要是让美国人能够从那里撤兵，阿富汗完全要从那里撤兵，所以要 insurgent 各种方式撤兵回来。这一次你不但是要去再一度的进兵，即便你说的是一个有限的介入，可是军事专家会告诉你说，你再有限的介入，当你去摧毁了阿萨德的政府军的时候，他不会有反应吗？他如果没有反应，旁边的约旦跟以色列会不会有反应呢？你会不会造成整个中东跟北非这一系列的骨牌效应？这些事情都不是任何人在今天可以算的。所以虽然奥巴马他得到了国会第一阶段的支持，但是他自己本身在政治算计上应该还会更仔细、更谨慎、更小心。的确，这个奥巴马呢，他在这个担任这个参议员的时候，他对于这个所谓的出兵，对于小布希的出兵，他是相当的这个具有保守的，这或者是保留这样的一个立场。对，他完全保留。然后他也呢，又达到他的这个誓言，就是从这个阿富汗还有从这个伊拉克撤兵。撤兵。但是现在呢，他又要进行了一种某种程度的干预，尽管这个干预呢，并不是把美国大兵放到这个战场上去，但的确就像你讲的，他这样的一个做法，在国际的这个所谓的道德标准或者是道德底线的一个测试上，还有美国呢，在这个联合国所倡导的一个多边集体架构，虽然是一个国际超强在领导世界这样的一个架构之下，他能不能说得过去，这的确是一个很大的问题。而在广告之后呢，我们还要来看的是马英九的第二任有没有可能会进行马习会，而这个亚太经合组织的领袖峰会会不会是其中一个会场呢？我们马上回来。马英九在第一任任内的时候呢，曾经表示他第二任希望能够跟大陆呢签订和平协议。当然我们现在知道呢，这个马政府对于签订和平协议这件事情似乎是裹足不前了。不过呢，马英九在第二任当然还是要求取他的某一种方面在两岸上面的历史定位。所以呢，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马英九有没有可能是以这个领袖的身份参与这个 APEC的这个正式的会议，而且在这个会议上跟中国大陆的领导人习近平见面，就变成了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话题了。我们晓得今年呢，这个马英九已经提到了，就是他要参加这个 APEC 的话，这个条件并不成熟。但是明年的 APEC 是在上海举行，当然马英九如果有可能前往上海，然后跟习近平会面的话，这当然就是创造历史了。但是您觉得这样的一个可能性它会发生吗？几率有多高呢？我们说天时地利人和啊。那么 APEC 场域呢，是台湾现在在国际外交场域上面呢有正式会员资格最重要的一个场域，所以当然是一个比较合理的两岸领导人见面的地方。但是中间如果我们看地利的话，如果在连战先生去中国大陆访问之前的所有的前面，你可以看到一开头的所有的破冰形式的接触呢，都会在第三地。是，所以明年因为在上海，所以我觉得他的地利呢反而不如在第三地举行的时候他比较自然，比较不容易产生各种各样的其他的杯葛或者是猜疑。是，所以在地利来说2014年呢反而不是一个很好的地方。但是我觉得这也是马英九上任以来第一次比较积极主动的表达他的立场，因为过去大家都知道他是比较谨小慎微的人，但是他这次主动的抛出来说，哦，这件事情可能条件还不成熟，但是他毕竟把这个议题抛出来了，所以在两岸中间呢，一定会有很多希望能够促进这个领袖会议的人，能够在这个背后做很多的折冲。但是2014年，在我看起来还是有点地利的问题。
而且其实可能还不止一个地理的问题，因为站在台湾的角度的话 APEC 是一个国际上的场合，嗯，是的。那对于中国大陆来讲的话，两岸之间的问题它从来不是一个国际上的问题。对，那这就是为什么我刚刚觉得用天时的时机来讲 APEC 呢是一个双方都不是很满意但是可以接受的。是，就台湾内部来说呢，它是一个国际多边主义的场域，可是在中国大陆来说呢，它只是一个经济实体的问题，因为过去它已经容忍了中国大陆跟台湾同时在 APEC 中间出现这么多年，所以说他可以在内部也可以讲得通，说他是一个经济实体的方式在这个场域中间见面，所以两边呢反而都可以有一定的可以对自己内部的说辞，让他这种一走出去就会有争议的这个主权啦认同的问题能够暂时放在一边，可以暂时的搁置争议。如果说我们再往细部里面看的话，比如说这个过去每一次的这个领袖代表，尤其在过去这几年如果有机会像联战，可以跟这个胡锦涛见面，或者说这次呢这个萧万长他要跟习近平见面的话，他们见面的身份事实上并不是领袖或者是跟领袖代表的见面，而是这个中共中央总书记跟这个中国国民党党主席的代表之间的一个会面。所以如果我们要仔细来看的话，是不是大陆方面对经济实体台湾作为一个经济实体，然后呢这个的领袖代表前往参加，然后以这样的一个身份跟习近平会面的话，可能也会有问题。我们在两个层次来看，这个是在中国大陆内部的主要会面呢，都是党对党啊，没有正对正的身份认同或认知，所以在所有的情况之下，不是第三轨就是第二轨，就是用民间的身份或是第二轨，包括博鳌啦，或者是在去年的时候，今年的吴伯雄先生代表去见到习近平先生，都是用党对党或者是这个民间第三轨。可是毕竟在 APEC 里头，台湾是有正式会籍的，是它也是我们现在应该是最重要的一个唯一的一个具有正式会籍的，它是以经济实体的方式加入的，所以在见面的时候，这个领袖的这个代表团的团长，他无论是用什么其他的 title， 他仍旧是具有一个正式的会籍的身份，所以我才会觉得呢，这个场域还不错。因为对于台湾这些尤其是民进党的朋友来讲，他符合了他们认为必须要在国际场域上面的一个基本诉求。如果不是这样，如果是马英九先生直接去中国大陆的话，可能在台湾会受到很大很大的内部的干预跟阻力。那么这一次又是一个我们有正式会籍的一个场域，它并不是说你要用一个观察员啊，或是你用其他的身份去参加，因为如果你是用观察员或其他身份的话，大家也会觉得你是丧失了你自己的基本的格啊。所以是正式的会籍，毕竟到目前为止我们有正式会籍。从另外一个角度，从中国大陆的角度还要来看的就是说，他会不会担心的就是，好，就像你讲的，这个 APEC 它可以是一个不错的或者是可以接受的选择，而且他可以在这个地方见马英九。可是他会不会担心说，如果2016，那台湾也换届了，那接下来选出来的是民进党，不管是蔡英文或者是其他的人，或者现在说的赖清德啊，对，会不会担心会制造成不是说两个中国了，而是一中一台这样的一个状况呢？我认为在2016年，台湾无论选出什么样的领导人，这个领导人一定是有一个务实的两岸政策的。是，也就是说，如果民进党的朋友，无论是蔡英文啦，或者现在说的赖清德，他们要坚持一个极独路线，那么在2016年的时候，台湾的民选机制呢，会让他们无法取得政权。是，所以他们必定要对于他们整个的两岸政策做一个修正，同时也必须要去因应，你既然说你要去争取台湾所有老百姓最高的福祉，那你如何不能面对中国大陆的领导人呢？他们必须要在内部解决这个他的内部矛盾啊。那么如果他的内部矛盾可以解决的话，那对于大陆来说，今天是马英九执政，那我跟马英九见面；明天如果是蔡英文执政的话，那就跟蔡英文见面，是，而且他完全不反，不会违反中国大陆说要对于台湾人民的福祉去增进的这个主要的基调跟主轴。所以从两个角度来看，民进党如果没有调整他的两岸政策，2016年他不可能执政。是，他如果真正执政了，表示他的两岸政策已经调整的话，那中国大陆跟他的领导人见面是符合对于台湾人民福祉的这条基调的。所以看起来呢，如果跟马英九见面，可以开创一个历史的先河，也可以解决国共这么多年的历史残留问题，那么接下来的走势只有更正面，不可能是更退后的。你觉得有没有可能，就是马英九
在跟这个习近平假设说他们真的是在 APEC 见面了，那见面的身份呢不是这个经济体对经济体的领袖，而是国民党对共产党的这个主席和总书记。如果是这个样子的话，台湾的内部能接受吗？那显然的民进党就会喊说你国民党可能要卖台了。是，不过至少呢在党对党的情况之下是有很多的先例，就是连湖就有先例，所以我相信对于这两位年轻领袖来讲，他们可能也希望在他们自己的任内呢往前能够稍走一步。是，那么经济体对经济体在 APEC 里面是我们的正式成员身份，所以在很自然的情况之下呢就可以突破过去有党对党的领袖见面的这一个框架，而在历史上面往前更进一步。那有没有可能就是同台但是并没有双边会晤，这样能不能算是也是一种进步呢？同台的话，大家在走廊握个手，我相信也是一个很重要的突破，因为它代表了中国大陆给了台湾比较大的国际的空间。但是我相信在这么成熟的领袖来说，他们如果可以同台就预备好可以见面。好的，不过我们现在谈到的呢似乎呢这个马英九的第二任最重要的两岸政策就是马英九跟习近平能不能见面，但我们似乎还忘了就是和平协议和军事互信机制，这也是马英九在第一任的时候呢所提出来的这个重点政策。那您觉得和平协议和军事互信机制现在在马英九政府的施政的位阶上面，它的这个高度在哪里？我相信马英九先生他提出来的政策呢他有一定的承诺，但是我们也无可讳言的，目前的马英九政府在人民中间的满意度非常的低，信任度也非常的低，所以在满意度跟信任度这么低的情况之下，要去做比较突破性的，尤其是两岸突破性的东西，如果超过了经贸的这个固有的范畴，对于他现在的执政团队来讲都是一个比较大的风险。因此我们会看到谨小慎微这四个字啊，又出现在他的两岸政策中，无论是他新放的人事布局，因为他们两位都是比较不那么资深的政治人物，是，以及他们现在所执行的这些两岸政策呢，都是比较在经贸和执行事务层次上面开创性看起来是要打一个问号。那么一个政府如果在满意度跟信任度没有办法突破的情况之下，他们有两条选择，一条是你走一个大的方向去突破，让人民跟着你走向你喝彩，另外一个就是你回到一个更小的框架中间，希望不做不错。我比较担心的是马英九的第二任会走入不做不错，那样呢不但是对于两岸来讲不会有什么大的突破，对于台湾的发展来讲也将是一个最不利的状况。您觉得站在美国的角度的话，他对可能会发生的这个马英九跟习近平的这个会晤，他是站着一个什么样的态度？他是就是静观其变，然后并不表达任何的立场，还是说他会这个私下上面表达出他们的一种关切，尤其是对台湾表达一种关切，希望这样的一个状况不要发生呢？历史上来说，就是传统上至少在有三四十年的历史上来说呢，美国都是协防台湾的，所以他们一直非常担心，包括他提供给台湾的武器或者是军事的援助，将来两岸和缓了以后呢，就会成为中国大陆很容易去接触的这些科技。那么同时，现在美国的大战略既然是重返亚太，在重返亚太中间，他也有某种程度的敌友的选择，是，因此他们当然会希望台湾保持一定的独立性。那这个独立性呢，会是一个很活的棋子，可以很容易的在美日安保的架构中间被纳入美日安保的这个圈，也可以呢成为两岸中间的一种新的牵制或者是拉锯。所以目前看起来，美国对于台湾跟中国大陆有一定的距离，会认为是他们最好的国家政策。换句话说，他们会用这个比较